担任投手的将是李总统登辉先生，捕手呢是台南市的大家长施志明施市长，另外要负责打击的呢是省长宋楚瑜先生。穿着蓝色外套，戴着棒球帽，前总统李登辉边暖身边走进球场，笑得灿烂。场上计分板还放着"总统好"三大字，这是1996年他替职棒七年开球，应该会蛮羡慕的。越投越高，高举双手，姿势100分。李前总统脚一跨，手一投，这是职棒七年第一颗球，强劲有力。投完更是高举手，接受现场掌声欢呼。而对面担任打者的正是时任台湾省长宋楚瑜，黄金阵容让24年前的球场嗨翻天。当时还罕见绕场脱帽向现场球迷打招呼，这样的珍贵画面还有这张。同样姿势100分，中华职棒脸书放上职棒元年的照片，向李前总统致上最深的敬意，表示李前总统重视职棒发展，是中华职棒史上第一位开球的国家元首，更担任过3次的开球嘉宾，支持国内职棒运动。当时这样画面，如今成最美追忆，缅怀李前总统。中华职棒也宣布，31号起连3天，桃园跟洲际球场的赛事都将降半旗，向李前总统致上最深敬意。记者陈奕轩、李奕璇，台北报道。